迎收看《电玩宅速配》，我是主持人罗特。索尼互动娱乐在全新一集的 State of Play 长达12分钟的节目中，首度公开了全新主机 PS5 的使用者界面，更导览了相关的新增功能哦。马上一起来看看究竟有多神吧。索尼互动娱乐表示，这次使用者界面是以玩家的游玩时间宝贵，不该被无意义浪费作为设计概念，因此在界面导览、游戏切换以及线上对战等方面，力求缩短玩家与主机互动时的等候时间。首先是开机时的主画面，将分成游戏与媒体两大类别，列表方式和目前 PS4 系统主画面相似，都是以资讯中心的形式来呈现游戏相关内容与资讯，方便玩家快速进入。界面一大亮点是新的控制中心，只要按下DualSense 无线控制器上的 PS 按钮，就可以立即存取 PS5 主机提供的绝大多数功能，完全不必退出游戏，多功处理更加方便。此外还添加了一个名为卡片的新功能，系统会将游戏相关活动，包含官方提供的游戏新闻以及玩家在游戏中的通关进度、截图、录影等内容，都转化为一张张独立的分页卡显示。这次也内建了 4K 截图及录影功能。以上这些酷炫的新功能是不是很令人期待啊？不过索尼官方也说，等主机实际推出时可能会有些许调整，请玩家到时候自行体验。但是我没有抢到主机是要怎么体验啦？